币圈有风险，投资需谨慎。Hello， 各位看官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周周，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那么本期视频呢，是一个加密货币使用工具的一个分享。在这个视频正式开始之前呢，还是要打一个广告的。点击博主任意一期的这个视频下方的这个链接，然后就能看到各大交易所的这个网址。输入我的邀请码呢，可以获得永久20%的手续费减免。另外呢，本视频所需要的网址以及链接，我也同样会放到评论区当中，欢迎大家与我留言互动。那么话不多说哈，我们来实际的去看一下。我们今天分享的这个使用工具呢，就是 Coin360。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哈，它的这个页面呢是一个色彩斑斓的一个热图，然后是由这个交互式板块构成的，颜色可以直观的反映特定加密货币的这个市场走势。绿色呢则表示这个价格上涨，红色呢则表示价格正在下跌。那么板块的大小呢，也是这个市场份额的这个对应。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哈，咱们这个大饼它是占到这个主导地位的，占了这个板块的这个62.15%。那么比如说这个像这个数字资产的一个这个价格呀，然后包括这个现在的一个交易量，然后还有就是这个市值啊、图表啊和汇率，其实我们可以点击进去可以看一下哈。然后这边呢，它都会有这个实时的一个呈现，然后包括它的一个 K 线图，然后还有这个交易的一个视图，大家都可以看到。然后我们回到这个首页哈，这个里边呢，它会有这个每天的一些这个新闻的一些即时的新闻资讯。那么每日呢、每周，然后都会发布这个相关的这样的一个文章。那么它其中呢就涵盖了这个市场中重要的一些事件嘛，然后能确保这个用户随时去了解最新的消息和市场的一个变化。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最新的一些消息，就比如说像这个以太坊的这种基金会这个消息，然后下面这个每周甚至是每个小时它都会有的。因为这里面呢除了新闻以外呢，还有一些这个简讯，对于新闻资讯这个板块是感兴趣的情况下呢，我们也可以及时的进行查看。然后另一方面呢，大家可以看到上面有一个这个硬币啊，然后第二个就是这个交易所，我们可以点击进去。它这个网站哈，它把这个交易所的这个信息进行了一个整合，那么它提供这个主要交易所的这个洞察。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像币安呐、OKX、Gate、BitGet， 然后包括这个比特市啊、像比特鲁啊、火币啊、比特这边它其实都有。然后呢，就是包括这个当前的一些交易对哈，还有就是交易量和每种加密货币的这个费用，它追踪了这个最相关的这个交易所，并确保了这个价格实时的可靠更新。我们可以点击进去，可以进行看一下哈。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哈，这边就会有很多的一个信息。那么它确实是简化了用户在众多加密交易所选项中的一些搜索，它也是比较直观的。然后另一个方面呢，就是这个专业术语的一些解释哈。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这个加密货币的这个术语表。因为如果说大家是这个初入这个币圈呢，肯定对很多东西都不太了解。比如说咱们经常讲到的像这个地址啊、钱包地址，然后包括一些空投啊，还有这个自动做市商啊，然后 API， 其实很多人都不是特别的了解。因为这些最初用于这个定义基本的加密术语呢，后来发展为对每个概念提供详细的一些解释和一个洞察嘛。那么无论是咱们这个新手，还是想要去深入了解的用户，都能在这个页面里面轻松的就是理解这个复杂的一个术语，也确确实实构建了对加密货币领域的一些扎实的一些认知。那么如果说大家这个对于这方面比较感兴趣，我们也可以在这里面进行一个学习，确实是比较全的。然后呢，最后呢，我们点击一下这个位于学习部分的这个热门列表，然后这个里边呢，它就是可以帮助这个不同经验水平的用户去了解如何进行这个特定的一些操作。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这个钱包啊，包括去中心化的一个交易所，然后还有交易机器人 VPN， 然后这里边不也写了嘛，首选的资源嘛，顶级加密货币和技术解决方案的一个指南。那么这个部分呢，不管是这个咱们要进行链上交易，或者是交易所操作，或者是其他的加密货币相关的这个活动啊，不管是炼油还是挖矿，无疑都是这个咱们用户的一个最好的一个选择。
那么最后呢，我们点击一下这个交换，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哈，它这个是康威360积分的这个第一季，然后它现在已经上线了，这边有可以这个立即开始赚取奖励，在这个新的测试网站上建立一个账户并连接钱包，然后就可以追踪这个积分，并且攀升这个排行榜。如果说大家感兴趣的情况下，可以在这个网站中进行这个查看。那么本期视频的这个内容哈，到这边也就结束了。如果有喜欢博主频道的，记得订阅并关注，点击视频下方的一个链接，加入我的电报群，一起学习进步。最后呢，也祝各位看官朋友如同博主的名字一般，周周更有钱赚。我们下期再见。